各位，我发现一件事情，聪明如我呢，想找到了一个方法，可以让我快速的封印这些影片。只要把一些你想要封锁的影片给它勾起来，然后勾起来，这不用勾，勾起来，然后勾起来，选好那些要勾的影片之后呢，就在这边编辑，有没有？编辑都编辑这边，按下去。然后下面有一个浏览权限，你们可能不知道这是什么，但点下去之后呢，它可以设定你是公开、不公开之类的。来按一下不公开，然后再按更新影片，这边更新影片这边哦，按下去哦。然后呢，你就可以，哦，他问你 Are you sure? Yes, sure. 然后更新影片，那你的影片就会，你刚刚选的这些影片呢，它就会慢慢的把你一个一个变成不公开的。哇，我真是太聪明了，果然是高材生。